这个球你必须打6号。欢迎抖抖更精彩大哥，欢迎进入直播间。5、4、3、2。感谢大哥的关注。第一杆，你干嘛？低杆嘛，你要这样干嘛？要发你这样干嘛？发力呀！你发力要这样。犯规！都跟你说了不要这个姿势，你还这样，你这样干嘛呢？喜欢这样，不允许！我这样打球能使上劲儿。不行，这球没贴裤，他不能连击啊。这球你不能打7号，这球你只能打3号。下裁判，欢迎拥抱阳光大哥进入直播间。得，分2杆打，先推到袋口，然后再打1杆。我直接就能，好。我打定了犯规吗？犯规。我打定犯规。对。欢迎聊不来大哥。犯规。感谢聊不来大哥送出的粉丝团灯牌。要不要擦白球？要。往哪儿擦？往这儿。你想好了往哪儿擦？往这儿。这个地方是吧？大概这个位置。